西凉有萧齐，难道我没有吗？我儿曹彰，原生西凉萧齐。儿以为出生于乱世，就应该学卫青，霍去病，立功沙漠，长驱数十万众，平定天下，救黎民出水火之中。曹彰性情刚烈，一言不合即可拔剑相向。司马懿，我有10万精兵，我只要一声令下，两日之内即可破城。这傻小子有两下。